祝大家2026年新嘅一年新年快樂！大家都要身體健康、開心愉快、事事順境。嗱，過去一年咧，百鳴哥咧係唱咗唔少新歌舊歌，唔知邊一首啱你聽呢？記得留言話俾我知啊！嚟到2026年，百鳴哥咧會繼續唱歌俾大家聽，而且咧我仲會咧係加倍努力學唱新歌，跟得上時代嘅步伐。畢竟咧而家連背脊都可以唱歌嘅年代，我就更加要加倍努力學習先得啦。今集百鳴哥咧就特別揀選咗年輕人湯令山嘅一首好聽之作，用背脊唱情歌。我哋重新編曲，用我百鳴哥嘅背脊去為大家唱情歌，希望帶俾你哋一個耳目一新嘅感覺。我哋一齊用音樂開啟充滿歡樂嘅2026年。如果你有想聽嘅或者有想睇嘅，記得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。再次祝大家 Happy New Year！ 麻煩各位都勿忘我，望住我怎麼咁着百鳴哥？然而我想揀今日來流露我凄楚，聽完啲人情，呢把手拿着筆傳上招，其實路人並不傻，都猜中我為你捱盡折磨。眼淚若然多，用背脊唱百鳴歌，難共囚佬可以望穿我心裏痛什麼？正面像全裸這首的報就別來督破，願這歌悲到一轉輩人間都忘掉我。我不懂怎樣愛，但是作的戀曲也算精彩。到真心戀後償還10倍悲哀，終於一個人站立在舞台，而這歌留下着為那二人沒將來，歌者痛了旁人還在喝彩。長後路可以望穿我心裏痛什麼？正面像全裸這首的報就別來督破，願這歌悲到一轉輩人間都忘掉我。尚有沉重的喜劇，非要唱不可。世事沒如果，別再期盼如果，明明放低的你，經已唱失我。我尚在接受唱着別離開我，失去你，唯有更多去喜歡我，用背脊唱百鳴歌。鍾意條影片嘅就記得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，下條片見。